传世春秋大刀，一名青龙偃月刀，是陈氏太极器械套路中长兵器的一种，也是太极拳师祖陈王庭最擅长的兵器之一。因陈王庭公老年长须飘染，又惯用大刀，故有二关公之称。因三国名将关羽惯用青龙偃月刀，故此而得名。禅式春秋大刀套路布局合理，上下呼应，左右逢源。它的劈、砍、撩、挂、斩、磨、截、拦、挑、刺、推、脱、架等，以及五花等刀法交代得清清楚楚，干净利落，却有大刀如猛虎的风格，一招一式有威武凛冽的气概。在练习大刀时，必须有扎实的拳术基础，尤其对腰腿劲及臂力的要求更为重要。因大刀是兵器中大型重武器，需有充足饱满的内气和腰腿臂力，才能运用自如。劈、砍、推、斩、翻、滚、盘、压，无不得其自然。因大刀杀伤力颇大，被誉为百兵之帅。
双足自然站立，右臂弯曲，右手握刀上把，手心向左，刀刃朝前，刀钻触地，与右足外侧，左手掌心向内自然下垂，置于左胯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左移，微抬右足向右上滑弧，用足外侧中部踢刀钻，使刀身由右向左向下滑弧，随即振右足踢左足，同时左掌向右上滑弧至右胸前，右手握刀于身右侧，手心向后，刀钻向上，刀刃向后，目视左侧，左足向左开一大步，以足跟里侧铲地伸出，然后重心左移，同时左掌微逆缠随身左转，向左开，与身体左侧起高度与肩平，掌心向左前，指尖向上，随转重心，右手握刀拇指食指用劲逆缠，使刀把紧贴臂外侧，刀刃向右上，刀钻向左上方，左足尖外摆，右足尖里扣，目视前方，然后右手握刀姿势不变，以刀背向前向上滑弧撩刀，同时身体右转约90度，随重心左移，右足提起，左手顺缠向右滑弧，接住中把，刀刃朝前，刀钻向后下，目视前方，右脚正脚落地，握刀姿势不变，气息滑弧至右后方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由中把滑至下把，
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前，同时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右足向左前上步，重心由左足移至右足，踢左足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由右足移至左足，身体左转九十度，随上步，双手握刀，继续划弧向前上方，挑刀发劲，刀刃向上，刀钻向左后，中把紧贴左腰间，目视刀刃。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重心右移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向右下、向后、向上、向左划弧。划弧过程中，左手向中把微划，双手右上左下交叉，以刀刃领进，继续划弧至身右侧。同时，身体右转约一百八十度，提左足向右侧上一大步。双手交叉，握刀姿势不变，刀刃朝上，目视前方，左足尖微内扣，重心移至左足，随转体提起右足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划弧至右侧上方，左手向下把微划，刀刃向后，刀钻朝上，目视前下方，身体右转九十度，右足落地阵脚，提起左足，随转身，双手将刀向身体右侧稍送，然后以右手握刀，刀刃朝右后，刀钻朝上，以刀把紧贴右臂外侧，左手开始离开刀把，左足向左侧开步，重心左移，同时左掌一缠，随身体转向左侧膨出，高与肩平，肘微曲，指尖向上，掌心向左，右手握刀微逆缠，和左手形成对拉的开劲，使刀把紧贴右臂外侧和右背，目视左掌。重心右移，以刀背领进，经右侧下方向前划弧，左手微顺缠向胸前划弧，接住中把，用指尖虚握，掌心向上，使刀置于右腋下，目视刀尖所指方向，重心由左足移至右足，左足后退半步，足尖向前点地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划弧至右后时，右手心朝上，两手相离八九寸，两手左上右下握刀于大臂之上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后，目视位于前方的刀刃。松左垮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九十度，右足向前上一大步，重心在右移，随转体上步，将刀举起，由身体右侧过头至额前，左手换把，握住下把，
右手心朝上，左手心向前，刀刃朝上，刀攥向左，目视右侧刀刃，松右垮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提左足向后插步，随身体微左转撤步，以刀刃领进，由右向上向左划弧，左手握下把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下，刀攥朝后，目视前方，刀刃领进，由右向前下向左向上再向右偏后划一立圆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握下把，刀刃朝下，刀攥朝前上，随滑立圆，重心由右向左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松左垮，左足尖微外摆，重心下沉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前上一大步，随转体上步，以刀刃领进，由右后向前滑弧，刀刃朝上，刀攥朝左，目视刀刃，松右垮，右足尖内扣，重心下沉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左足经右足跟后向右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由侧右向上向左滑弧，左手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下，刀攥朝后，目视刀刃，刀刃领进，由右向前下向左向上再向右偏后滑一立圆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握下把，刀刃朝下，刀攥朝前上，随滑立圆，重心由右向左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松左垮，左足尖微外摆，重心下沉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前上一大步，随转体上步，以刀刃领进，由右后向前滑弧，刀刃朝上，刀攥朝左，目视刀刃，松右垮，右足尖内扣，重心下沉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左足经右足跟后向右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由侧右向上向左滑弧，左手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下，刀攥朝后，目视刀刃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然后提右足落地阵脚，随即左足向前上步，重心前移至左足，随转体阵脚上左步，刀在胸前，由右向下向左向上至右下滑一立圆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握下把，贴于右腰间，刀刃朝下，刀攥向前上方，目视左前方，松左垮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前上方挑刀发劲，刀刃朝上，刀攥朝后，双手握刀紧贴左腰际，目视刀刃。松右垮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90度，重心右移，左足尖微内扣，同时随转体交换重心，以刀背领进，向前向下向右向上向左滑一立圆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握中把，贴于右腋下，刀刃向右，刀攥朝右后上，松右垮，身体下沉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随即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足侧上一大步，随转体上步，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
以刀刃领进，向右侧划弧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右后，中把紧贴胸右侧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重心左移，身体下沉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跟向后左侧插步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右后划弧，刀刃向下，刀钻向左后上方，右手握上把，目视刀刃，松右垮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重心右移，左足尖微内扣，同时随转体交换重心，以刀背领进向前，向下，向右，向上，向左滑移力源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握中把，贴于右腋下，刀刃向右，刀钻朝右后上，松右垮，身体下沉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一百八十度，随即提左足，经右足内侧向右足侧上一大步，随转体上步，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以刀刃领进向右侧划弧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右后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重心左移，身体下沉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跟向后左侧插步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右后划弧，刀刃向下，刀钻向左后上方，右手握上把，目视刀刃，松右垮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重心右移，左足尖微内扣，同时随转体交换重心，以刀背领进向前，向下，向右，向上，向左滑移力源，右手握上把，左手握中把，贴于右腋下，刀刃向右，刀钻朝右后上，松右垮，身体下沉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一百八十度，随即提左足，经右足内侧向右足侧上一大步，随转体上步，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以刀刃领进向右侧划弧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右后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重心左移，身体下沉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九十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跟向后左侧插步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右后划弧，刀刃向下，刀钻向左后上方，右手握上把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身体微沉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一百三十五度，随即提右足，以刀刃领进，向上，向前，向右下滑圆，身体随滑圆为右转，右手握刀，紧贴右臂外侧，刀刃朝后，目视前方，振右足，提左足，在振足与提足过程中，身体右转九十度，右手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左手微逆缠离开右腋，向左上方旁，目视左侧，随转重心，右手握刀，拇指食指用劲逆缠，使刀把紧贴臂外侧，刀刃向右上，刀钻向左上方，目视前方。右手握刀，顺缠凝刀，使手心向上，刀刃也向右上，以刀刃领进向上举刀，中把贴肘弯，下把贴右肋部，刃朝左，刀钻朝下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一百八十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前往左侧上一大步，同时
右手举刀，以刀刃领进往左侧劈刀，目视右前方，以刀刃领进向下，向左，左足经右足跟后往右侧插步，左手滑至下巴，双手握刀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后，目视右下，身微左转，重心移至右足，左手握刀下巴，微向左上后领进，然后抬左足，同时右足蹬地起跳，使身体在空中向左旋转360度，双足左先右后落地有声，随起跳翻身，双手握刀，以刀刃领进，在空中划一立圆下砍，双足落地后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后，目视刀砍的方向。重心左移，身体向右转约135度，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后退步，随转身退步，以刀背领进，向右后滑弧，指右侧，刀刃朝下，刀钻向右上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右移，左足微抬足尖外摆，落于原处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由右下向上，向左下滑一立圆，左手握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下，刀钻向右后上，目视左前略下方，松左垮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前上一大步，同时刀刃领进，在身左侧向后向上向下滑一立圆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右略上，目视右前下，左足尖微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往左侧上步，随转体上步，以刀刃领进，向左滑弧，然后右足尖内扣，提左足经右足后向右侧插步，同时身体再左转180度，以刀刃领进，向上向左下方继续滑弧，长一立圆，左手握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右后方，目视刀刃，以刀刃领进，向下向左向后向上向前滑一立圆，至前方偏右时继续向右后滑弧，同时重心右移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前上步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左上，目视刀刃，刀刃领进，再滑立圆，同时右足尖外摆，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上一大步，左手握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右后，目视刀刃，重心左移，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90度，提起右腿，同时刀刃领进，随转体向上向右后滑弧，左手滑至下巴，双手握刀，置于右腿外侧，目视右前下方，身体右转90度，右足落地阵脚，提左足向左侧开步，同时随阵右足以刀刃领进，在身体右侧滑一立圆，使右手单手握刀上把，紧贴右肋部，置于身体右侧，左手随开左步，微逆缠旁向左侧，掌心向左，指尖向上，随左手左旁，重心移至右足，目视左手。
提右足与左足内侧，身体左转约45度，同时以刀背领进向前滑弧，左掌回收在右腋下接中把，上动不停，刀继续向右上滑弧，同时重心右移，踢左足向左前45度处上一大步，左手由中把滑至下把，双手举刀在右后上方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方，上动不停，重心左移，随移重心，右手由上把滑至中把，以刀刃领进向前，向左向后再向右下过头滑一平原，右手又滑至上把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左上。上势以刀刃领进不停，向前滑弧，同时松左垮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180度，提右足
经左足内侧向左侧上一大步，然后重心右移，刀随向前滑弧的惯性向上向左下滑弧，左手于右腋下，刀刃在左下朝前，刀钻朝右上方，目视左下方，松右垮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侧上一大步，同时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随转体上步向右滑弧，目视刀刃，上动不停，刀刃领进向上向右向下再向前滑弧，同时当刀转到右腿外侧时，重心左移，左足尖外摆，提右足随刀向前上一大步，身体向左转约180度，重心移在右腿，刀刃向上，刀钻向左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重心左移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向左侧上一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左滑弧，重心在右，左手握中把置于右腋下，右手握上把，使刀杆紧贴右臂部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后，目视刀刃，上动不停，以刀刃领进向下向上向右滑一立圆，同时左足经右足后向右插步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下蹲呈坐盘步，左手滑至下巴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左，目视右方，身体稍起，微左转，重心移至右足，提左足，右足蹬地起跳，使身体在空中左转360度，然后双足左先右后落地振足，重心在右足，同时左肘向上向后捧紧，右手握刀，以刀刃领进，随起跳翻身，在空中轮移立圆，向下猛劈，力达刀刃，刀钻向左，目视刀刃。重心左移，身体右转90度，提右足在左足内侧处落地振足，然后提左足向左前方45度处上步，同时以刀背领进向右后方滑弧，振足开左步后松左垮，腰左转，以刀刃领进，以右手为主向左前方猛推发劲，刀刃朝左前，刀钻朝后，目视刀刃。右手微逆时针旋转，向上撂刀，左手微松把，然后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，提左足经右足前向右上步，使身体右转约180度，随转体以刀刃领进向右后旋转，平腰抹刀一周，刀刃朝后，刀钻朝左，目视左前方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右转约135度，右足经左足后向右后方插步，身体下蹲呈坐盘步，同时右手握上把稍前推，左手握下把微向右后拉，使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随身体下蹲置于右前方，目视正前方，